不是你咋又来？闭嘴！你干嘛？睡觉。睡觉！你再说话我就揍你！铁刚，铁刚，铁刚，你干啥吓我一跳啊？你有病啊！大半夜不睡觉，小点声，万一让贾队长听了，明儿全村老娘们都知道。几点了？早睡觉了。我有个天大的好事告诉你。啥事啊？你听说没？张立东把他老丈人处那对象给整跑了。就这事儿啊？啊，早知道了。哎，老着啥急呀？这正是你夺回王春花、干倒张立东的好时机，机会来了。咋干呢？你看，没有我马顺，你都得让张立东玩的团团转，你知道吗？你老急啥眼呢？啥招？赶紧说。招啊，早就给你想好了。我还能差你点钱呢。啥招啊？就说呗。行，来，哎呀妈！这世界很酷。